Hello，大家好，又更新一个视频，这个视频是关于数字绘画的一个新的视频，主要是有一点点偏向于概念设计和这个插画方面的东西，这是我最近画的一张图，然后我看到好多朋友会问我很多关于构图啊、创作啊，还有场景啊一些方面的问题。那么其实这个东西非常复杂，是很难针对性的去讲。就是说你问我说一个构图怎么做，或者说是这个场景怎么画，其实不同的这个题材或者说不同的内容都会有不同的表达方式。那么我觉得我应该是属于那种就是学了很多的这个方法或者说是技巧，那么在应对某一些不同的题材和不同的内容的时候，我其实会用非常多不同的手法来处理。那这个其实跟你的经验有关系，也跟你的知识体系有关系。其实说到底就是说，你如果知道这个东西的规律，知道它的内容，那么其实你用任何的方法去画，其实最后都会把它呈现出来，只不过它的步骤和流程不一样而已。那有的人喜欢先画黑白，然后上色，然后再怎么画，还有的人喜欢先做构图，先画线稿，这都是一些非常好的方法。其实我也试过他们的这些方法，我基本上也都会用只不过就是说，我其实会在很多不同的时候尝试不同的方法，因为我喜欢在做一张图的时候尝试各种不同的可能性。那么，这张图其实它的题材是偏向于有点像末日废图或者说是末世的这种机器人题材也是就是有点偏机械啊这种风格。那主要也是因为美国这边他们的这种题材比较多，画这种题材其实也比较有意思，因为我不会画那些仙侠或者说是这个暴露性的题材所以能力有限，所以就只能画一些自己喜欢的题材。我相信每一个CG 艺术家或者说是 artist，他们都有自己中意的这个题材和创作的手法。我其实每个阶段我的手法都会变，那有的时候可能是先画黑白，就比如我刚入行的时候，其实我就是画黑白比较多，然后我觉得这个黑白其实现在看的多了，其实你就觉得好多人都画黑白，那个作为步骤来讲很好，但其实我觉得如果你已经能够做得很好的黑白的话，其实你可以有机会的话，就是说尝试用色块去表达，会更好，可能这是更好的一种训练方式。那么这个图呢，我其实我大概做了一个过程的一个图，我录那个视频没有录就是说，但我简单的做了一个流程，一个过程。这是我在做一张图之前我会去思考的东西，就是说我会用非常多不同的三角形来去做一个构成，或者是来确定一个画面的一个结构。当然这个题材可能没有想太多，就一开始只是想要一个画面的一个构成平衡以及这些布局的安排。你不一定用三角形，你可以用其他形状都可以。那我喜欢用三角形的原因就是说，三角形它其实是一个非常有趣的图形，它的这个钝角也好，锐角也好，它可以非常有力的去 point 你的一个视觉中心。那么它有时候会很好的去暗示画面当中的一些冲突和互补。你如果用圆形或者说用正方形，就可能就不一定能够像三角形这么有张力你如果都是圆圈那你椭圆也好，正圆也好，看的你可能没有那么效果好。
正方形的话，它的这个正方形也好，长方体也好，可能它的那个形状方面又不见得三角形这么直接啊，所以因为三角形它本身就带了一点冲突的那个味道在那里，你用正方形和长方体的话，这种又是四四方方比较规矩的这个形状的话，可能就表达不出来啊，这是我个人的一点看法。我的这个体系其实还不是特别的叫完整，我也不确定它是否真的具有科学的理论，这只是我自己一个人单独思考一下想出来的这样的一个方式，我目前也在持续的摸索当中啊，就是说我通过这个方式来做一些创作或者说是涂鸦的时候，我会用这个方式来验证它的可能性。对，这个完了之后呢，我会稍微考虑一下大概的题材，我需要画什么题材，那么也不会说我就画一个非常细的线稿，那就大概其实就是说我是直接色块起稿的，基本上就是直接会有一个这样的一个色块的一个非常快速的一个颜色表达上去，那么主要就是确定一下大概的内容故事啊，就是什么人在哪里在干什么啊，他们会怎么样啊，就简单的问自己一些简单的问题啊，就这些简单的问题问出来以后，你就想然后围绕着这个故事做一些最基本的画面的一些这个透视啊，还有这个调子的切割啊，哪一些调子是属于比较弱的，哪一些调子是属于比较强的，画面当中的冷暖，对不对啊？冷暖对比啊，我也会尝试一些我自己不大用的色调，比如说像这个角色，它其实我起的这个，你们可以看到这个颜色偏绿的，对不对？所以可能有的人他不一定会用这个颜色去起，然后我又会想，这个是绿的话，相对于这个偏青的颜色，它是比较暖的。那么如果我再用一个比较冷的颜色，可能不一定好看。我用了一个偏棕色的啊，就让这个颜色你看，其实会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对比。这个是暖的、冷的、暖的，对吧？然后前面又有一个冷的和这个暖的，我就是不停的在做这个颜色方面的一个小的一个平衡啊，包括这个背景，你们也可以看到，这个是冷的，这个是暖的啊，就是在一开始，我觉得这个是我思考比较多的啊，就也属于是一个尝试啊，我不确定这个颜色我会用到最后，但是我在一开始我会去这么思考，然后大概的就是画一些颜色，铺一些颜色上去。这个阶段主要是思考你画面当中的这个构成啊，还有大概的故事交代啊。那第二步呢，我就大概会稍微画一点点细节和一些材质上去。那这步其实主要来讲就是说我需要怎么样的一个环境，然后这个环境当中它的光照的强度以及它的哪一个物体是一个画面比较重要的一个中心点啊，那么对于这个中心点你就要去处理的比较好一点，或者说是比较在意一点啊，通过一些疏密的对比，比如说这些东西比较疏密，这个地方比较密，对不对？这个地方比较疏，所以这个地方疏和密它会形成一个比较有意思的一个对比。那么同时这个位置又是一个传说中的这个黄金分割点的位置啊，我觉得是啊。然后那这个人物，我觉得也可以用一个高饱和的一个高光的一个这样的一个状态去表达。那么同时我也会去考虑哪些地方是处于画面的暗部，哪些地方是需要我加强材质对比的哪些地方我的材质可以不需要表达的那么强烈。也可以找一些什么小道具啊，小的这个参考图看一看啊。这个阶段没有想那么多，一切还是在一个我觉得是一个调整和布局的状态然后慢慢的你给它加入更多的细节。那我思考了一下，从前面这一步到这一步的话，我会思考，这个角色背后我希望能够有一点高饱和的颜色的一个对比，那把它加入了一些这个火的这种
状态，那我希望它看起来比较紧张，看起来比较有一个饱和度比较高的一个颜色在那里。那同时这个机器人它可能就变成了一个画面的视觉中心，我希望它是比较重要的，所以这个机器人我是希望能够有一个比较好的刻画状态。那么同时这旁边的人呢也是稍微加了一点点细节，包括这个台面上，这是一个比较凌乱的一个修理台，当初想的可能是在修理一个比较重要的设备，后来一想，哎呀。也想不了太多，因为这个当时画这个图的时候想的还比较复杂，所以后来最后其实改成了一个就是一个小引擎的一个装置。那么这一步完了之后，其实更多的你需要去想的比较多的就是你整张图当中不能太花有些地方细节太多，你可以擦掉一点，有些地方细节比较少，你可以补一点。到这一步的时候，我就开始，你可以看到我加入了非常多的一些人物就是让他们有一个互动，基本上属于就是说这个是一个视觉中心点，那么这个角色、这个角色、这个角色，这三撮人，我希望对他有一个视觉上面的一个引导，就是非常简单的，你们可以看我让他要有一个这样的引导，这个引导。这是一个非常有意思的一个3个箭头，那么它们这3股势力包含出一个三角形，其实就是你可以这样去看，这个角色正好处在这个三角形的中心位置，那么就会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视觉的这样的一个暗示，视觉上面的引导。这是我的一个看法，同时你可以给这个一些小的物件或者说你比较感兴趣的东西加入一点点细节，让它看起来更有意思一点，同时处理一下画面的光影气氛。那么最后一步其实也没有太多要去说的，其实无非就是把它画细画得更细一点，材质交代的更明显一点。你们可以看一下这个角落这个地方的一些材质，我给它着重的去处理了一下，然后虽然这个地方是在暗部，但是它其实也是有材质的就是你可以看一下，包括这些地方，你不能让它暗部的那个材质没有，它还是需要一定量的细节的所以然后包括远景一些中景它大概的一些细节也要稍微加一点有一些地方并不是特别好，但是因为本身这个题材的原因，它是一个末日的感觉，就是这种题材其实比较颓废，比较破败和肮脏，所以你其实画面稍微脏一点点没有关系如果你要说画一个仙侠风、武侠或者说是比较干净的题材，那这个就不行这个就觉得会有点乱，比出菜锅对，其实这张图如果你还想画，可以继续画。然后就是我最后给这个角色，它其实你们可以看到，我给这个机器人的这个肩膀上面给它加了一个小机器人，就是这个地方加了一个小机器人，我希望能够引导一下画面，能够变得比较有爱心一点比较 Q 一点对，然后反正就是这样的一个分享。这个人点了一根烟在抽烟这个是我画的对，然后这张图其实我没有用任何素材，全部都是画的所以你如果有时间，你可以把它画得更细，画得更完美如果没时间，其实就大概点到为止就够了对，因为有时候你并不一定说你有那么多的时间去画好，这个就是我的一个小分享希望你们能喜欢，谢谢。